先把它移除掉，我们重来过，OK。所以一，我们先录制剧集，好，然后录剧集的名称呢，就把这个贴上，哦，黑名单筛选，确定。一，游标点查询名啊，查询名单，它会帮你录序齿、刮胡、查询名单点 slash，这个一定要做哦，如果你没做的话。二的话呢，哈，就把游标放在 B2 上面，B2 的话在。不过这个动作好像也会录啊，录一些成，如果有录出来，你把它删掉就好。游标放在 B2，好，点一下，三游标再点上面打个勾，它就把公式加进去了。四快点两下，OK，反正 step 哈。然后呢，再来就筛选游标，再放在 B1 资料里面的筛选，然后呢，把这里面留下一就可以了。好，啊，再把这个一的部分哦，复制贴到查询结果，所以游标放 A2，Ctrl Shift 向下，Ctrl C，我是建议一定要快速键。好，复制了，然后再切到查询结果，游标放在 A1。OK，好，啊，这个点的动作一定要被录进去哦，否则的话会失败哦。Ctrl V 贴上，好，完成了。所以这个地方的话，我就再回到。开发人员停止录制，啊，清除怎么清除？很简单，一样嘛，录制去洗，这边打一个清除哈，清除比较单纯一点，就是怎么样，就是把这个范围的资料先选取，好，所以这个清除，按个确定，一游标放 A1，记得哦，一定要按那个快速键哦，Ctrl Shift 向下。因为如果你不用那个快速键，我刚刚讲过，它会怎么？它会固定那个范围，所以如果将来你的那个黑名单多或少，它就不会变动。OK，除非说啦，另外一个，那你可以选整 A 栏啊，删掉也可以啦。就是说，我习惯还是用 Ctrl Shift 向下，它追踪到最按 Delete。OK 哈，所以三个动作：一，要不要放 A1，Ctrl Shift 向下，Delete。好，完成，停止。停止完之后做两个按钮。哦，所以特别重要，这边一个、两个啊，对应两个按钮。那我们来试一下，点一下这个，欸，有没有？他就帮我把他刚刚的动作做一遍过来了，清除。OK，哦，有没有？